嗨，大家好，我是大叔啊。如果您是不小心打开这个视频的啊，强烈建议您先点击上面这个链接啊，先过去看完了才来，否则会看不懂大叔在说啥啊，或是会认为大叔是在自以为是的自说自话啊。无论如何啊，大叔接下来说的都是从2022年2月4日，也就是北京冬奥会开幕当天啊，中国发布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和俄罗斯联邦关于新时代国际关系和全球可持续发展的联合声明，横向剖析出来的中国态度，或者说那是中国打算给未来世界立下的新规矩了啊。那这份文件呢，竖着读，一共有4大项啊，分别是民主与人权、合作与发展、安全与主权，还有最后一项呢是国际的次序、责任、道义及价值观。但大叔说过了啊，咱们不会浪费时间去念了啊。想看原文的啊，下面有链接啊，还有大叔推荐的沈毅老师的纵向解读啊，沈毅老师的观点超正的，强力推荐哈。大叔的观点呢，超偏的啊，可看可不看啊，因为大叔是横着读的，看到的都是剑气啊，一时半会儿那是伤不了人的，知道吗？啊，所以可看可不看了啊。但大叔就觉得这份文件真重要。那因为一般的中国外交文件都是言简意赅的，那您想想嘛啊，在这样的行文条件之下，写出了整整的7000多个字啊，而且具名指摘、明言建议的国际观点和敏感题材又那么多啊，真的很少见。那举个例子，这个2001年吧，那中国和乌克兰的联合声明，知道多少字吗？加上标点符号也才1200多个字啊。也许您说这乌克兰不是什么大国吧？那好吧。那2009年的时候，这个涛哥和黑哥的中美声明呢，那算重要了吧？那多少字知道吗？也才6439个字啊，还整整比现在这份中俄声明少了一篇中学作文标准字数啊！更何况今年2月4日中俄双方还签了各式各样非常重要的合作项目那些都还是在这份联合声明里头只字未提的所以您不难想象这份文件到底有多重要了。那说到联合声明的重要性还有一份其实也非常重要的那是中乌联合声明2013那是2013年这个习大和那位被美国人拉下台的乌克兰总统亚努科维奇签的。那为什么说非常重要呢？因为中国在这一份声明当中确实答应了在乌克兰遭到使用核武器的侵略或者受到此种侵略威胁的情况之下中国会向他们提供相应的安全保证。那这一次的俄乌冲突的时候就有人提出这件事了，那一提出来一众中国媒体忙着灭火，那绝口就否认说那是假新闻。但中国政府可从没否认过那相关的官方文件呢，大叔就放在下面了自己看去吧。那全世界都知道中国政府最爱面子了，说出口的话从没有收回来过的，而且非但言而有信，还必须行之必果。那当然外交辞令的每一个字、每一个标点符号全都是有意义的像这份文件，中国对乌克兰承诺的，那是履行联合国安理会第984号决议案里头的所有责任和义务，而不是美国吹牛的那种所谓的核保护伞了那是中国一直以来奉守的原则，要么就不签，要签就会坚守到最后一刻。有时真觉得中国的某一些媒体那种盲目的护主心切实在不可取他们真得多学学胡锡进，知道吗？你看胡锡进虽然大家都知道他是鹰派深红但是人家都是摆事实说道理的，从来不会回避课题的，知道吗？您要是真讨厌这个 CNN、BBC 那就千万别让自己活成他们那副狗样，奉行认真溯源、科学问政、正视事实的新闻原则这才是令人尊敬的勇敢好媒体，知道吗？那不能蘑菇了咱们回来说这个文件所以与其说这是份中俄的联合声明嘛倒不如说这是中国对外承诺的一份宣言。那这里头说的又是哪些重要的新规矩呢？让大叔这就给您好好的报告一下。但在开始之前大叔必须言明大叔今天推演出来的都是大叔的一家之言与中国官方当前公开的方向或许会有所不同但咱们这不就是在评估走向嘛？那前阵子这个朋友说以大叔现在这个更新速度都从这个评论时政变成这个历史频道了其实都不是的那大叔做的是局势观察会结合过去和现在
评估未来，那有些会远一些有一些会近一些但它总会来因为那是趋势，不是预言，是科学不是神机，知道吗？就算之前大叔预计中国在明年之前肯定会向这个 OIC 工作的，那结果王毅早了1年开工了。那大叔原本预计这个普京会在3月底才动手的大叔当时还在猜可能会选择4月1日愚人节的时候来动手，结果竟然足足早了1个多月全都不准了但凡事必有因果该发生的肯定还是会发生的，要是没发生，那才真是奇迹，知道吗？就像我们都在等着这个拜登急着加剧俄乌冲突，将普京逼入绝境，制造严重事态进而将俄罗斯逐出安理会引入日本或澳大利亚这就是他所谓的新规则。那这世界上没有一个国家像日本那样盼着世界大战的那2次大战他们都是隔岸观火，赚得盆满钵满的。要是这小老头或为了自己那惨不忍睹的名义，或是误办了情势那这人类灭绝日子恐怕就不远了。再者，我们说这个8个月之后，拜登就当了跛脚鸭了，一切顿成泡影。那美国开始内乱不断，那 CIA 使尽全力搬出多年积累的人肉武器，制造国际动乱。那30个月之后，那董王回归，美国正式步入极衰期。那未来会不会真往这个方向走呢？谁知道？但凡事有因必有果嘛大家都能猜，但没人敢保证，因为我们赖以推算美国走向的条件只有2成能来自总统的性格，而5成则来自这颗魔鬼的眼睛和 CIA 的尿性但我们要是说回中国，那中国就不同了，因为中国不是美国它没有这个朝令夕改、颠三倒四的习惯的，那路线的方向还是比较可期的所以大叔对这份文件所说的内容还是比较有信心的。那今天所说的也不是预言只是横向解读。那首先呢，按照中国当前的外交惯性，会致力于建构均衡式外交，以满足他们一直在推动的多边多样性国际关系。那什么是均衡式外交呢？那这是按中国当前的外交手段持续下去，必定在全球兴起的一种新时代外交模式和世界格局。众所周知，在这个第2次世界大战之后全球就产生了许多新兴的国家，而这些国家大多都是独立自这个欧洲各个殖民主的这我们不得不感谢这美国当年的实力了但我们也实在感谢不下了毕竟美国当年施压的目的也是为了要独揽这个货币金融及这个贸易霸权。那而这个欧洲各国放手的原因呢，只因为他们压根儿就没有拒绝的能力，好不但这经过他们这个数十上百年的统治及离开前悉心布置之下的各种矛盾及不合理的制度，在他们离开之后不仅一一成功发酵，令各个前殖民地内忧外患之外，更造就了惶惶不可终日的各类地缘政治斗争，这进一步就促使了各国处于各种单边主义及极端斗争的政治漩涡之中。从前中国不被踩出去美国也没意识到中国的威胁，还在不断汲取因为中国崛起而大量外溢的经济养分。而当时主导着人类思潮的西方学者，就给全世界灌输了一个扭曲的平衡概念，以满足军备竞赛给军工产业带去的巨大财富。而作为唯一一个在2战之后还无法统一的5强国家，中国当然是照单全收的，谁有闲工去思考那么无聊的东西嘛，对不？那咱们东方智慧不也讲究个阴阳调和吗更何况当年杜鲁门主义兴起之后，这个冷战模式主导了整个世界，这平衡这东西无论是对一心谋求统一而又无能为力的国共两党而言那都是绝对是件好事的。但随着时间的推移不用大叔废话了这5000年巨龙重新修复身上伤痕累累的鳞甲，再次回到舞台中央的时候，这才发现不对当年在2战之后，大家原本在追求的是个稳稳当当和和气气别再有战争的世界了，对不？怎么现在全变样了？在西方那种天秤式的平衡制度之下，人类赖以生存的模式竟然不是和谐理解和彼此需要，反倒是周而复始的一方威慑和多方恐惧那联合国今年都已经77岁高龄了，至今还无法给各国在敬与畏之间找到一个平衡点。那这个所谓的平衡真的是解决世界和平问题的答案吗？要不是的话，那中国又提得出个什么方案来呢？那中国提出了一个字共不是共产党的共也不是共和国的共而是命运共同体的共
而这个共治是怎么体现在这份联合声明当中的呢？那这些年中国所提出的概念大家都再熟悉不过了，从人类命运共同体的一带一路倡议到今天的全球发展命运共同体的全球发展倡议，那中国方案都指向一个明确的目标，那就是相对于平衡的均衡。那平衡和均衡到底又有什么不一样呢？这就是共和真的分别了。那平衡其实是一个线性的是二维的，是必须通过不断的你争我夺、割肉加码才能达至的状态。但事实状态是什么呢？每个国家都各有大小嘛，所以即便他们是互相依附或抱团也难有公平可言的。那举个例子比较容易明白，这就像咱们小时候玩这个跷跷板那一边呢是230公斤的美国大胖子，那一边呢是30公斤不到的非洲难民，那怎么玩？那你说那非洲那边坐上7、8个人那不就行了吗？那问题是做得了吗？更何况这跷跷板的支点放在哪还单留着大胖子说了算他把这个就叫做规则，知道吗？那这游戏是没有空理的。所以想法是可以很丰满了，没错但现实就是那么骨感的，你又能咋的？这就是所谓的平衡了。那上回大叔给大家看过这个北约和俄罗斯的势力分布了嘛？还记得吗？一边是29个国家加上一个大胖子，那另一边呢就孤单的一个俄罗斯联邦平衡不？哪可能平衡？而中国提出来的均衡，这就是完全不同的概念了均衡是大伙围个圈分别抓着缓冲部的一小边，那助人者自助，自助者助人，谁都不是被针对的对象，也谁都不是主导一切的霸主。你的对手呢也不一定就站在你的对面或许他就在你身边，甚至他还可能就在你上面或在你下面。但大家都分别出点力，便能维持所有人都不必倾倒，也不怕谁突然放手，因为放手的人顶多就自己跌倒，而也害不了别人。那这种状态呢，不仅能自救，同时还能救人。这是一种立体状的，不必费大力气，但又各有贡献，彼此相互尊重，相互依存，相互需要，谁都少不了谁，也谁都害不了谁的聪明方法。那除非来了个外星入侵者吧，给我们来个降维打击否则的话，必可保地球人茁壮成长，长治久安。但条件是什么呢？条件就是带头那个大块头必须先建立和小弟们平等相待，那这个语言才有维得起来的可能。那这条件说起来很简单了，但行之难之又难了，因为这对习惯你高高在上的傲慢民族而言，简直就是个噩梦嘛。他们连自己国内的黑人也都平视不了了，更何况其他的小国家。况且他们当下享尽了一切的好处，干嘛要让你好过？但这正是中国在这份声明当中所持有的立场了：多边、多样、多极、平等的国际关系。说白了女人是人，男人也是人，巨人是人，侏儒也是人，富人是人，穷人是人，四肢健全的是人，身患残疾的也是人，分量是一样的都应该得到尊重，也都应该得到不同的关怀。那说的就是这个道理了。那之前我们说过了有霸权就没有民主，想达至民主的目标去除霸权，这是首要的重中之重。而当前能去除霸权的唯一方法就是这个均衡的概念了，因为均衡状态是去中心化的，作用力和反作用力随时都处在动态之中，所以它不会有绝对的支点，也不会有绝对的重心。但想要做到这一点呢，说起来虽然容易，但做起来可就不这么简单了。而中国实际的方法呢，就是推动各种各样、各式各类均衡体制的发展协作，包括大家都耳熟能详的人类命运共同体和去年刚提出来的全球发展命运共同体很多国家现在是盯着全球最大量体的 RCEP 在淌口水。那事实上呢，眼光放得更远一些的人会更重视在联合国里头的全球发展倡议之用，这个从人类命运共同体衍生出来的沟通平台，才是真正上不封顶的合作乐园说白了，就是即便是再小再穷的国家，只要你有靠谱的愿景，都能在这里将自己提升为主角，带领一波发展浪潮。那中国现在呢，在联合国是用上了大力气了，因为这个组织在过去这数十年来都被自私自利、小鼻子小眼的霸主当作满足私欲的青楼来死了。中国实在是看不下去了，这是个人类追求美好未来的组织是时候让这个地球上最多人类的国家回来主持了。那中国正尝试用不同的方式，
运作这个组织，用沟通来代替冷战，用尊重来代替对抗，用协商来代替制裁，用援助来代替交换，用合作来代替竞争，用共同发展来代替矛盾争议。那这些大家常听到常看到中国在倡议在实践的词汇，在这份联合声明当中就说得明白清楚，条理分明了。要是我们在看这份文件的时候都只看到些当前的小枝小节，那就太可惜了。其实那也很正常了就像大家参加一场婚礼，都只看到一桌子菜虽看得到一对新人的爱情对不但没分享到一点喜庆和快乐那是不是有点可惜了？那话说回来就像这一次的俄乌冲突大家都看得出普京是急着给北约刻下红线了。他原本想要做到的是借由这次对乌克兰的惩罚性军事行动，重新定义欧洲的安全规则，结束过去那种你死我活的平衡对抗及永无宁日的军事胁迫。而另一方面呢，我们也都清楚，对拜登而言他那是见猎欣喜美国花了这20几年的时间极限施压，好不容易的才将这俄罗斯给逼到走投无路，眼看着一个重塑世界规则的大好机会就摆在他们眼前，他哪会放过事实上在他眼中也只有平衡才能满足他们的美国优先的国家战略，知道吗？所以他才会一反他中日昏昏欲睡的模样日以继夜的给局势添柴浇油双方的目标都跃然台上了。那普京要的是从今往后西方别再拿他当瘪三来斗了。那拜登更干脆想一次过将俄罗斯给撵出安理会去所以这才封锁所有的媒体，给普京再上一个战犯的罪名。这已经不是美国的第一次这么干了。那在这个缺乏资讯的环境之下，西方也包括日本、韩国、台湾那些资讯被完全屏蔽的地方，网络上的舆论全都一面倒的将普京当作魔鬼，谁要是不跟着骂上两句还真不敢开声。而这拜登当前在做的就是逼虎跳墙，整出个真正的生灵涂炭来，然后再以正义之师君临天下，直接灭了这个俄罗斯，让北约长驱直入瓜分欧洲垂涎三尺的油气资源。有人说拜登对核武投鼠忌器那不敢真的这么干了那真的是将安萨人想的这太好了。大叔必须残忍的告诉您去看他们的历史吧，他们连残杀自己人都丝毫不会手软了。为了达到目的有什么是他们做不出来的？要说拜登还有惧怕的那他怕的不是俄罗斯的核武，而是俄罗斯有次敢按下按钮的手，知道吗？那别忘了普京有句名言要是俄罗斯都没有了那还要世界来干嘛？Зачем нам такой мир, если там не будет России？ 那既然如此，那身为五常大国的一员，俄罗斯唯一靠谱的朋友中国又该持什么立场呢？其实中国各大小官员都说过不止上百次了，中国主张和平，尊重各国主权，也呼吁各国尊重彼此的红线这是基调但也是有先后次序的意思也就是说，您敢影响我的和平我就敢动你的主权，你敢碰我的主权，我就敢拆你的红线。那当前的国际形势正处于最紧张的分岔路，那俄乌要么就进入持久战渐打渐安静，那最终止于停火点，那形成东西乌，这是当年乌克兰成立后一直维持的常态。那要么就进入极度危险的零爆点状态，随时都可能引发第三次世界大战，这是完全没有说笑玩闹的空间了。那乐观的人都说这哪可能普京就只出了20几万兵，这不就是场这个兄弟斗殴嘛？而问题就在这普京就只出了20几万兵，但俄罗斯的现役军人101万，那备役军人200万。开战至今除了几枚制导飞弹之外都只在消耗传统军备库存。以不对称军力打对称战役，你看过吗？你不觉得他给后面可能出现的战场预留了大幅的空间吗？哪个不知死活的家伙真要来势那他可就没像教训自家堂弟那么仁慈了。而在中国这一边呢中国有自己的节奏了中国人的哲学和秉性俄罗斯不是一个频道上的。那俄罗斯人自尊心爆棚，那比中国人感性的多一言不合就能干上一架，那一架不成就再干一架。那乌克兰人和他们是同文同种的，嘴上说不同，那骨子里却是一模一样的，那是他们自我疗愈的一种方式，知道吗？那错只错在他们被人抓住了弱点，耍弄于股掌之间罢了。
那民族的文化底蕴不足，一直都是他们的短板。那遇上霸道蛮横而又老奸巨猾的昂萨人，先是被忽悠的团团转啊，人家都布置好了啊，再来一个火星撞地球，那肯定是要吃亏的。那曾经这个借着马克思主义思潮崛起的力量，自己一直都有种强于中国的错觉。事实上，他们只是中国这5000年历史当中匆匆一瞥的过客，在中国跌倒的一瞬间，想要趁机入主的外人罢了。那当然，这都是已经过去的事了。俄罗斯人还好啊，至少这还是一个不断自我调整、不断追求正确道路的民族。他毕竟太年轻了啊，只有那几百整千年的智慧。但无论如何，三观还是齐整了。其实一个民族如果要承接厚重的历史就必须要有足够宽广的肩膀和异于常人的气度，否则像曾经凌虐糟蹋中华民族的日本，中国又岂能容他们酣睡？那日本人就是因为不肯直面自己背负着的罪孽，所以至今都无法理解中国人的宽容，因为错将值得羞耻的犯罪视为被羞辱的战败，所以整个三观全都扭曲了。文化的劣根性让他们不值得被救赎，那这个民族是没有未来的。您说，难道他们全都该承担吗？那对那些反战的认错的日本人岂不是太不公平了？大叔对这些日本人是充满敬佩的，因为干净锅里的干净米不难，但出淤泥而不染那就真的非常不容易了。但要是他们不足以改变民族及国家的大方向，那将来真要让自己再次卷入战争之中，那怪得了谁呢？说无辜，难道当初那些被战争蹂躏的中国女人、孩子、善良的百姓们就有错了吗？难道他们当年就有被差别对待了吗？对他们就公平了吗？真要来赶这趟浑水，能怪谁？怪他们家那些贼心不改的政客们去吧。战争是残酷的，想要杜绝战争就别让野心家掌权。那你一人一票让野心家掌权了，那就只好共业还能咋地？好了不说了今天咱们就只横读这份中俄联合声明。那简单总结了，美国人也清楚，如今已不是他们说了就算的时代了。那拜登想通过变更这世界的军事结构，重新主掌人类的生杀大权，持续他们的美国优先的第一法则，而中国则想提供一个叫做均衡的选项完全改变人与人、国与国之间的相处之道，杜绝那种永远都不可能平衡的跷跷板国际政治，让全世界得以脱离过去这100年来日日夜夜都被各种军事霸权、金融霸权凌虐、裹挟、威慑的恐惧之中，让各国都有机会将资源、力量及智慧专注于为人类带来幸福的文明发展，将生命的尊严还给人民，将人类的价值最大化，实现我们对真正的人权的追求。这就是这份中俄联合声明2022最核心的主干思想之所在。那好了，说完了这是大叔在跑题和啰嗦之下最精简的报告了为了上快一点大叔不会做太复杂的后期处理，如果影响你的观感乐趣了大叔说声抱歉哈。那好了，咱们就下期再会吧，拜拜。